实也可以划时代做法。好，我们是跟那个严永仁老师，一个民谣歌手，你看啊、这个是一个龙字，对不对？然后这边是一个小蛋身体，然后这是它的头，珠花，有没有？然后正式出来出版那边还有水袖，那边还有一个水袖，所以呢，这是一个小蛋的身体。然后旁边呢是个老生，这是他的眼睛、胡子。好，然后他觉得看我们的戏呢，非常的幸福，所以叫做幸福鸽子戏团哈。所以郑明龙的 logo 就这样产生了哈。然后这个不是第一个 logo 哈，这是年轻，就是我们创新的部分所做出来的一个新的 logo。然后称为我们剧团呢创立于1980年，好，在民国70年，阿贤就是我们艺术总监出生的那一年，所以其实这个团是为他而创立的哈。我那时候3岁年哈，爸爸妈妈我经过我的同意了，用我的名来喝哈，因为我来不及抗议哈，好来这些来念。好多讲话吼，我嘛知爱搬吼，对啊，我甲阿贤讲，你若要做以下的时候吼，我就要去搬，啊搬一届就好啊吼，所以请以后剧团如果有创新发表的时候哈，一定要抢先来看哈，因为我都会演，然后后面的不一定就会演了哈，所以这次那个生第一个演戏，啊，我是演包拯，然后这呢是我们民雄大士爷庙。他每次呢都会有一个收箍跳钟馗，啊，所以是钟馗的造型。然后这也是老生的造型，所以我本身专攻老生，啊，专攻老生。然后旁边的那个是由那个大业大学，啊，大业大学帮我们做的一个 logo。他说就是那个四四方方跟正嘛，然后你看那个中间的是名字，好，旁边一个龙就郑明龙。我觉得如果剧团愿意把自己 open 就是把自己打开，然后把门槛降低，大家都很愿意为剧团想很多东西，所以剧团呢会有那么多创造，那么多就是跟很多人做结合，没有把自己锁住，解构了很多剧团的艺术。然后再下一点，我觉得哈，我们要去了解一个就是一个剧团的历史，就是歌仔戏的发展历史，才有办法做创新再造。所以那段时间95年回来接团，我就开始去收集这样的资料，就是演台戏什么时候开始？那台戏什么时候开始？好，一直到现在的电视歌仔戏。其实歌仔戏的过程，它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就是这些元素、这些东西，才让歌仔戏变得更不同。那因为它有时代的演变，所以我们才是那什么场域的概念。看这表演艺术对于农业社会，一直到工业社会，一直到商业社会，它是这样经过的过程的演变。好，在下一页。好。那当然啦，要去研究这4大角色啊，它都有什么角色？好，拍谁？因为这个是上次去跟那个幼稚园小朋友去上课的时候留下来的，我觉得这个也有趣，也可以跟大家分享哦。用 Q 版的，生旦净丑，来下一页。好，生，好是小生，小生的方式哈。阿贤这个造型是武生，也许本身是那个刘备的造型，刘备的造型，看下一页。好，生。还有分成什么小生、老生、娃娃生、伊拉生，生呢多为正派角色来这里，生多为角色来自下一页。蛋，小蛋，来再走，有青衣、花旦、老旦、包马旦、古旦、彩旦。另外我现在讲的呢都属于京剧的系统，都是京剧的系统来自下一页。晋。晋我那时候教小朋友最好记的方式因为他的脸画得不干净，称之为晋叫做花脸，花脸晋再下一页。丑角，这个造型呢就比较现代的一点它现代丑角的造型，它写实以前的造型呢为什么叫小花脸？你那个傻灰，因为他的脸是这样子画的这个造型，称之为小花脸。来再走。然后刚刚是角色的部分，好，我们开始了解有哪些角色可以做运用，知道说又有哪些舞台可以做变化。好，来下一页。这是扎底的舞台，这是我们在传艺中心办的一场后台舞台看公关，那旁边呢都是用透明的帆布，所以他们在演出的时候你都可以看到他们在赶场的过程，赶场的过程。再下一页。我相信这个也比较诗化的。好，再下一页。好，现在
开始到庙口大型演出，这个是我们是板桥演出的舞台。你看后面，我为什么找这张照片呢？因为它搭得非常大，它后面几乎有3层楼高，所以舞台也开始在演变，开始在转变。好，再下一页。好，你看，因为它舞台变大了，所以看的观众，我们刚好就这几届嘛，舞台变大了，看的观众可以变多了，因为观众的视线变好了。好，再下一页。好，开始进入剧场形式。好，这是歌仔戏的另外一个转变。进入国家剧院，进入剧场了以后，它必须要，因为它不像外台戏，好，我必须要这边有定点灯，好，我要这做一个歌，这样一把会和歌，好，可能伫外台戏楼梯行来，把火调起哩，点插嘞，有一把火啊。但是你剧场不要多啊，剧场你要事先作业，因为它里面所有的灯光都是受电脑控制。不是说你马上要调一颗灯就可以调一颗灯，马上让亮就会亮，因为它必须要设进到电脑里面。所以剧场的形式跟外台即兴演出的方式是不同的。外台即兴的方式是说我随时可以变化剧情，刚刚像阿黑那样，编辑讲拍不到被绕塞，所以编辑可以顶上来。但是剧场是没办法，它是非常严谨的。包含它的音乐，因为它的外台戏是因为空间的关系。它只有4个乐师坐在两边，好，但是进到剧场以后，可能需要10几个乐师同时演奏，你没有定谱，你没有固定的演奏方式，是没办法做和谐的。所以进到剧场，整个歌仔戏大翻盘、大改变，好，包含演员也做了很大的改变，好，再走。好，后台的部分来，我们刚好走过嘛，演员准备过年，这边刚好有表演过，这个很有趣哈。英文的喜欢呢，这聊天。准备啊，化妆、梳头啊，再走。这是公演后台情况。你看到公演10几、20个人都挤在后面，同时准备，同时要上场，那是非常恐怖的哈。来，再走。所以呢，要经过排练。那个时候呢，我们这个是第一次到台北公演演出的过程。那个时候大家也忙翻了哈，一段时间就恐怖了哈。我跟阿黑大家3天，每天都有吵架了哈，3天一大吵，每天都吵，为什么？因为他的想法跟我的想法有点落差。好，就是我对戏的概念，我是用戏像的角度看戏，他是用艺术家的角度来看戏，所以我们是有2个不同的观念哈。那也是因为这样的观念、这样的背景，让我们变得更扎实，有点变得互补嘛。但是也会常吵但是后来呢，我们找到一个和谐的方式哈，这个后面再跟你分享来在这。好，开始你看到以前，在前面，好，你看胡子呢就不是那种挂兰口了，开始贴胡子了开始肩膀起挂我也肩层分型开始服装造型呢开始会讲究，布景也开始讲究，这是蒋一中老师画的，他的水墨画，他的墨宝再下一页，你看他的布景越来越写实，越来越漂亮，会更吸引观众的目光。这是在外台不是在剧场里面，这在外台。好，歌仔戏从外台走到内台，那也从活戏走到定本，就是刚刚我们看的那个创新歌仔戏，演员是演活的嘛，他是没有剧本的，因为早期演员很辛苦，人讲北部无啥戏，开好早时势去学戏，迄早期的社会嘛，因为迄阵生活困苦。我就饲这个囡仔，所以把这个囡仔放去戏班，戏班饲，会使安身立命伫个所在。所以早期演员都无会这，熊妈妈也没有读过书，但是很厉害。他们一个人的脑筋呢，可以记10几本剧本。这个是他们厉害的地方，因为他们就是靠这行吃饭。那早期呢，因为没有生活父母的压力，所以它变成他们呢不会说我是会发展艺术，会把我精神放在艺术上面。那现在演员不一样了，因为有生活的压力，所以整个变得不同。那戏也从以前的活戏到定本做一个改变。什么叫活戏？就刚刚讲的即兴演出，随时有状况可以克服。那什么叫定本？就是你必须要有剧本，你必须要背死的，你必须要跟着乐师写好的歌唱，你不能随时我要改变就改变，这是个转变再下一页。以前呢是以戏代工。什么叫以戏代工？就是你一直做，一直搬。较早365天，一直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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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利用演出的过程当中，全都放在实景演员呢，年轻演员在旁边学，从小角色开始演起，从演改尿开始做起，
小伟龙常常做短家感料哈，因为做到尾啊变成个角色，这是一个过程，好，这个过程以前那变成什么系统化教学，所以训练出来的演员不一样了，好，因为你看我刚刚讲过，戏的做法不一样，演员也变得不一样，以前是靠经验累积起来的演员，跟现在用系统化教学起来的演员是不同的，好，是不同的，好，再走。那歌仔戏呢，也从一个戏曲走入戏剧的阶段，啊，所谓戏曲是什么？就是传统的歌曲，啊，一个演变。然后戏剧呢，它必须要有什么？有舞台，有灯光，那也要有整体的制作。所以音乐呢，只是其中一块，啊，它是完整的制作，跟以前不同。以前着重于唱，啊，以前着重于唱跟你的戏里面的音乐的节奏，所以以前的做法跟现在做法也变得很不一样。好，以前不会讲究说你舞台灯光效果要怎样啦，也不会像前阵子林花有《白蛇传》这么浩大的场面，那所以这是个歌仔戏的改变，再走。好，那我自己做了这样的整合，因为我95年回来以后，开始跑了各大团，然后大概跑过这几个剧团，我都去演出过。那我发现说你去当他的演员跑龙套，你没办法进入他的核心了。好，你必须要学会如何当制作，你才有办法进入他们核心讨论他们的剧团是怎样的发展他们的戏。所以呢，我就去很大胆的，我心中做强，我改讲我会舞台设计，因为我是读室内设计的后来才发现说，原来室内设计跟舞台设计是差很远的但是我就去做他们的室内舞台设计，然后告诉他我会设计舞台，所以就进入他们的核心。那我发现现在目前台湾的剧团大概有几种，一个是以庙口演出为主的民间剧团，然后一个呢是有专职行政，然后也可以做艺术创作展演的，就是说，你也可以研究说年度大戏要做什么，我明年要创作什么样的戏，那有专职行政的，这个这是第二阶段，然后第3阶段就是有在市场经营概念的，就像唐美云老师、徐雅芬老师合作，他们有发展周边产品，有做文创事业的，他们水地山城，就是第2级的剧团。再来，目前有在用基金会运作、系统化经营的，就是林花园跟廖崇志老师，他们这2个团，用基金会在做运作。这是目前整个台湾歌仔戏的一个金字塔的分析图。那下一页。所以呢，统整起来，歌仔戏呢，大概目前有分成这4大形态演出。就经过前面那一段的分析跟参与，所以我觉得目前未来发展会有这4个形态，一个叫做剧场演出，一个叫外台民戏，因为这个咱是台湾没有文化，一袂登所以一定会保存住。然后一个呢是外台公演，外台公演，跨领域创作。那其实呢，外台公演呢，我把它转变为什么？就是属于庙口的一块，然后跨领域创作呢，把它转成儿童歌仔戏这一块。我一开始这个是我95年统整完以后做出来的一个图表，那个时候开始在发想说我要做什么的时候，就开始由这边去做发想，这是我发想的方向，好，那我开始在想我要做那么多事情，我的演员怎么来？那我的舞台怎么做？乐师呢？因为你的戏走到那边，你的音乐跟不上，还是那种传统的叮叮当当、乒乒乓乓，那个东西它是没办法符合你要的东西的，所以这3个东西必须要改变，所以呢，我那个时候呢，就从这个3个方向去做经营、做改变。好，从演员我开始区分的，戏要分级，演员也要分级。像小伟，他一开始就归类在哪边？儿童剧组跟创新剧组，所以他们负责做校园儿童歌仔戏，还有办创新的戏的部分，是小伟这一块。那我们庙口的阿姨就跟着妈妈跟爸爸30几年的演员，他们就负责做庙口那一块。那我找了一批剧场的演员，就是像小蜜老师，他们是从以前就开始要用剧本方式演出的演员。你叫他们演即兴的，他们没办法，但是他们演剧场的，他们很厉害。所以呢，我就找了这样一批的演员，所以就跟雪峰老师合作了。所以有一批这样的演员，我就把演员做一个分级。舞台也是，以前呢都是围台，就是你做外台的方式也一样，
做剧场的方式也一样，所以开始舞台开始要分开，它的设计概念、设计理念必须要把它区隔，必须要把它区隔。然后乐师也是，所以呢，我们的儿童歌仔戏就找了一个现代音乐的老师，好，叫金宇成老师。本身他也是修传统音乐的，但是呢，他有一个创新的概念，所以儿童歌仔戏出来的音乐呢，它是非常特别的。好，包含说我们的剧场歌仔戏本身它出来的音乐，它也是跨领域的结合。好，所以开始从这上面去着手去改变，所以才会这样产生了哈。我们的儿童歌仔戏，我们是第一个发行儿童歌仔戏唱片的剧团哈。我们发行了一张唱片，它里面有声书。好，那我们这次的策展人托福就是齐放师，他的儿子叫阿卡夏哈。阿卡夏，然后对欧阿夏哈。阿卡夏本身呢，他是听法语，也听得懂一点台语嘛哈。然后他看到我们的儿童歌仔戏哈，每天他爸爸看到我，那个托福看到我说阿卡夏 every day，杨香湖小伟，所以连外国小孩子都会有共鸣喜欢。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发现说我的方向是对的，因为我们小朋友小时候呢都听什么床头音乐长大，那床头音乐呢都是西洋的音乐，所以如果我们把配器换成这样的配器，会不会降低那个戏曲的门槛？那也可以让小朋友更容易接受。好，所以我们是从这样发想起的，所以才会现在儿童歌仔戏的音乐产生。好，那人偶本来就是小孩子的最爱嘛，所以一定要是有人偶的。那我们未来做的人偶哦，会比较创意一点，所以我们找了那个黄宪章老师，在我们嘉义县的那个糖厂附近，就叫蒜头那边，他是做什么？他是做悬丝偶的，啊，他是用创意悬丝偶的方式，很可爱。那我们未来会找他做这个偶，就不会那么西洋的。其实我们的偶哦，有点西洋味道，哦。那未来呢，我们会比较台湾味，哦，比较台湾味。所以这也是一个改变。所以下一出戏我们要做什么？人家说嘛，你这边哦，你发行的第一出戏要讲孝顺嘛。那下一出戏其实我们讲了很久哈，我想要做一出叫佛教歌仔戏哈，佛教儿童歌仔戏哈，赶上流行。为什么叫佛教儿童歌仔戏？因为呢，它本身呢里面有一些禅的意味在里面。我希望说小孩子呢，其实要思考。其实佛法讲的就是思考，哦，思维的，你要把你放大你的思考，要把你的脑袋瓜打开，那你的思维变得更不同。所以呢，我们一开始做了孝顺，后面讲的呢是另外一个开始讲求一个人的发展的过程。所以我们下一出戏希望能够做的就是儿童歌仔戏的。佛教儿童歌仔戏有点长哈，那还在找钱啊哈，刚刚讲过，做什么事情都必须要有经费哈。好，下一页。好，我们跟嘉义大学合作了那个儿童故事剧场，啊，叫做新春贺岁剧《无辜的年兽》，哦，无辜的年兽，这出戏很有趣哈，全部都是嘉大的学生演，哦，那阿贤当编剧，阿贤演的其中一个主角叫吴良心，啊，小伟演年兽，哦，年兽不是坏哦，哈，年兽是被无良心陷害，哦，其实呢，做坏事的是无良心，不是无年兽。那我们整出戏讲的是什么？讲的是说啊，要诚实，哦，所以其实剧团呢，我们的戏开始有教育意义的过程呢，比较实质是跟嘉大幼教系合作了以后，才发现戏要怎么做才能符合教育的意义，啊，这是一个过程。好，再下一页。那我们也跟中林国小。其实中林国小这个是非常因缘机会的哈，一开始也没有想过会发展的那么快，是跟那个他们的校长哈有很大的关系哈，因为校长呢对传统戏曲非常的喜爱，所以呢我们就跟他接触了以后，他觉得说，小朋友其实是可以玩滑梯的哦，小朋友玩做困难，有些小朋友我都控制哦，因为哈你叫伊往东，伊不定往东；你叫伊往西，伊嘛不定爱往西，尤其是愈正太囡仔，愈歹控制。哦，愈活泼，哦，我第一次去上课的时候，我真的是快疯掉哈，因为哈，我从上这课来都无声，不是教到无声，是画到无声哈，所以慢慢的，我也是从教学过程当中找到一个磨合方式，我开始带游戏，哦，用游戏的方式去教他们，好，我找到一个可以训练身段的游戏，叫做1、2、3木头人，哦，我就开始讲说1、2、3小蛋，他们叫小蛋。啊，1、2、3小声，他们有没有小声？啊，1、2、3老生不能动。啊，所以从游戏的过程当中呢，去带他们。啊，从游戏的过程当中带他们，所以剧团也是这样子一步去
让自己去修正自己的脚步，自己去改变，不是一开始进入这个教育系统就有办法做出这个东西的，也是从挫败里面去。因为每次上完课回来哈，我都非常挫败哈，因为小朋友也不太愿意听啊，因为他坐在底下都觉得很无聊啊。上传统戏曲，国语我也听无啊，哈，你这我有介意啊，很怂哎。然后我第一次上课的时候，他们常常讲说，老师，嘿国语都怂的嘞，那他跟你讲就叫你怎么教，所以呢，我们开始也是这样磨合，然后过程当中修正，慢慢走到今天。小朋友以演歌仔戏为荣，校长还要求你必须要前段班。学校的前几名，你才能参加歌仔戏剧团，因为他们常常去表演啊，常常受邀，像你们很多公关公司，你看很喜气啊，八仙报喜啊，他每次小朋友上台，哇，都热烈鼓掌，所以小朋友因为有舞台，所以他们很热爱歌仔戏。那从现在呢，一直跟老师讲说，老师可以办八仙哦，我把歌也生啊，歌仔网吧哈，所以他们自动要求我们去教他们新的戏，所以这个也是个转变哦。好，刚刚讲过实验剧组，我们其实在95年的时候就做了广播歌仔戏，因为剧团以前是广播歌仔戏出身，所以呢，我们就做了一个实况机。你看，我们这里拉有后面一个非常大的收音机当背景，那时呢刚好是明华园办了第一次的传艺中心的歌仔戏艺术节，那他们讲说，郑董以前做过广播歌仔戏，那你是该展现广播歌仔戏这一段。我听到这段其实是盖掉在心里面的广播歌仔戏怎么表现？为什么？因为广播歌仔戏只听到它的特色是什么？听到声，无看到影，你就叫我闭伫后边，怎你讲，让观众听了嘛。所以这个是个很大的难题啊。那时候我跟弟弟在那想说怎么办，怎么处理。后来进前我们总监就想说，好，我们就把它变成一个实况剧，就跟阿公的为一样，就讲说演说一个剧团。一个戏班如何被邀请到广播电台，在广播电台是如何放送的，那又被请到庙头演出，把它变成一个实况剧，这个就是实验歌仔戏的前身，也是被逼出来的，很多创意都是被逼出来的，因为当时借这个 case， 所以必须要不同的创意，不然林怀民一开始也没有想说我们会这么做，所以在那次的95年的歌仔戏艺术节，我们引起轰动，因为第一次歌仔戏做这样创新的，这叫创新的演出。我们那时候开始分别说什么叫创意，什么叫创新。创意呢，就是从你本质里面稍微的改变；创新呢，是你打破你的艺术结构，你结构你的艺术，重新结合其他元素进来，那称之为创新。那这次呢是真正的创新所以我们在演的时候就很好笑，因为要讲了给公告油啊，公告油要讲不丢去，别人怎么把它圆回来，然后演员的临时状况。给他请假，都阿娘因囝要带，所以伊无倒来演出，临时又叫一个演员起来，临时这演员起来，新的演员想要放假啦，所以那个整个实况剧也非常好玩，就跟刚刚你看的那个阿公维维其实是很一样的，但是只是一个是广播电台的实况，一个是外台的实况。那我们下一出戏呢，未来会在那个我们的文创园区演电视卡梅拉实况剧。以前我们看那个杨丽花时代，我们看的都是成品的嘛，他们是怎么拍的我们都不知道，所以我们接下来的实况剧呢，就是要演电视歌仔戏的实况剧，那个更好笑，所以我们那个剧本就完成了，剧本已经完成，所以这个实验歌仔戏剧组的下一出戏就要演那出戏剧场歌仔戏，这个部分倒是真的是一步一步累积上来。剧场歌仔戏是非常非常的严谨的，我刚刚讲过灯光、舞台、演员、音乐，你都必须要完整的结合，然后非常到位、非常精准。那剧团呢能够这样做，我们100年的时候代表嘉义县去参加全国比赛，拿到全国冠军，其实也是一个肯定的过程。那也可以让我自己更有信心去做这一块。你看我们是你现在看到画面的都是15分钟，主办单位给我们15分钟装台。你看到布景、灯光这些东西都15分钟之前要把它完成，然后15分钟完成以后演20分钟的戏，那再给你15分钟拆，因为下一团要15分钟装，所以你看整出戏完成演出到结束，总共才50分钟，演出20分钟，
装15分钟，猜15分钟，根本是在刁难人嘛，哈。所以那个时候呢，我们就想清楚说，还好剧团有完整的编制，我们有剧场组，我们有整个那个技术组跟演出组，把它拆开。不然在以前的剧团呢，就是演员必须要兼技术组，要拉布景啊、拉钢丝啊，要跑龙套啦，干嘛很多的东西都要做，18般武艺。但是进了剧场，你必须要分工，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分工的概念呢，就撑起了这整场演出。好，这个比较特别哈，客制化，这个被老师骂得很惨哦。国语搞什么客制化就来劲了。好，客制化就像刚刚这样子，刚刚那个是客制化。为什么？就是为了让你们看到说，其实他歌仔戏的表演模式跟现代剧表演模式不一样，所以特别为你们编了一出戏，好，告诉你们这样的呈现，那个叫做客制化，依照主办那个主题，然后它舞台，它的经费预算，把它变成一出戏，客制化。所以我们做了很多哦。旁边这个是日本小朋友，日本呢大地震了以后。然后很多都是就是变成孤儿小朋友，他认了台湾的干妈妈，然后刚好议会呢办了一个活动，邀请日本小朋友到台湾来，然后议会那边呢跟我讲说，这个可是公益演出没有经费的，但是他们是招待那个日本小朋友这样子。那剧团总监呢也说好啊，那我们去参加。那去参加要做什么？所以我们也搞了那个儿童歌仔戏跟现代歌仔戏的结合版，因为里面有儿童。还有大人，所以我们要做一个结合版。那时候整场同欢真的很好玩。所以那个是招待日本小朋友。那刚好那个左手边那个小朋友那天刚好生日，然后总监呢临时写了一个生日快乐歌，用日文结合中文，方式先送给他生日快乐歌，那也永生难忘的回忆哈。然后中间呢，你看总监是扮女生，他可男可女的哈，但是我很确定他是喜欢女生的哈。然后他呢本身扮女生当什么？当那个观光大使，观光大使这个是客制化的演出。然后我们用歌戏曲调唱了嘉义所有的景点，把嘉义所有的景点变成一个7字调的唱念，把它唱完。所以那个时候观光局局长非常的开心。原来国语马山在省再来这个叫用药五步。伊讲食药即摆老大人拢食药都在食糖伊连着摕补卡去病院行看买免钱嘛所以这种观念唔好。伊讲你既然要引导老大人看，歌戏是老大人上喜欢的，无咱用歌戏来播好无？歌戏要播啥？你若较早在以前这种政令宣导，歌仔戏就会先演一段传统的。演一段王宝钏、薛平贵啦，还是什么那种传统的戏以后，再来做政令宣导。那我们没有，我们为了这个用药五步编了一出戏，这个叫《王罗阿仙》，总监演那个《王罗阿仙》王罗阿仙拢会卖药电台拢卖药因为这段故事讲这王罗阿仙是骗人的。那时候他用药五步有所有的词嘛。我们把用药五步变成歌仔戏曲调，当场那个所有的老大人都会唱，所以我们约定好了，既然会唱就不要去做所以用药五步就这样宣导出去了，所以歌仔戏也可以这样创新改变然后下面是外台的部分，外台部分其实那个是在民雄大士爷庙如果有去过大士爷庙都知道那个广场还蛮不小了，那旁边有个85度 C， 我们的观众呢是从台口挤到85度 C 那边去。所以讲歌台剧敢讲无人看，其实你认真做就有人看认真做就有人看好，刚刚其实热热的，有时我愈讲愈紧因为我看大家根本困去这个。